节气雨水是24节气中的第2个节气，一般从公历2月18日至20日开始，到3月4日或5日结束。雨水和谷雨、小雪、大雪一样，都是反映降水现象的节气。在这个时节，气温回升，冰雪融化，降水增多，故取名为雨水。进入雨水节气，北方地区尚未有春天气息，南方大多数地方则是春意盎然，一幅早春的景象。雨水节气期间，天气变化不定，是全年寒潮过程出现最多的时节之一。忽冷忽热、乍暖还寒的天气对已萌动和返青生长的作物、林、果等生长及人们的健康危害很大，因此在雨水节气，人们要注意保暖，预防感冒等疾病的发生。虽然雨水节气的名字中有雨字，但它主要反映的是降雨开始、雨量渐增的气候趋势，而并非指当天一定会下雨。近30年来，雨水节气当天有一半的年份都是有雨的，且多以小雨或阵雨为主。